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托马斯5大精彩瞬间。孩子们挑选了最喜欢的托马斯5个时刻，让我们一起来分享吧。今天我们来看看托马斯的哪些朋友不需要铁轨就能出行。首先是精彩瞬间5，精彩瞬间5，巴士伯蒂亮相。伯蒂喜欢开快车，因为他总想让自己的乘客能够准时到达。精彩瞬间4，精彩瞬间4，意大利超级巡洋舰斯特凡诺亮相。斯特凡诺不但体型巨大，它还是水陆两栖车，这意味着它在陆地上和水上都能行驶，就像短吻鳄一样咬啊咬啊。精彩瞬间3，精彩瞬间3，铁轨船斯基夫亮相。这艘小船喜欢在船长乔的帮助下出海航行。精彩瞬间2，精彩瞬间2，隧道挖掘机达西亮相。达西有时候有点笨拙，但是挖掘工作是他的强项，他钻起隧道来可真酷。精彩瞬间1，精彩瞬间1，哈罗德直升机亮相。它是多多岛的天空之眼。作为多多岛搜救队的一员，哈罗德在多多岛上空巡视着，并时刻准备帮助所有需要帮助的人。哪种交通工具是你最喜欢的呢？感谢收看，下次再见。